睡觉时你真的有好好呼吸吗？很多人觉得打呼声只是声音大或是吵别人，但其实它和呼吸道的塌陷程度有关哦。当你呼吸道完全塌陷，气流经过不了，就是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哦。哎呦，听起来很严重哎，这样会不会整夜都没在呼吸呀？不会啦，当你呼吸暂停过久或是血氧过低，大脑就会发出警讯，让你起来深呼吸啦。那这样子不会睡不好吗？对，所以别再轻忽你的打呼声，赶快来精灵找我哟。